언젠간 보여드리고 싶네요. 눈 내리는 날 하늘을 날며. 由柳成龙、韩孝周、赵寅成主演的韩剧《Moving 异能》叫好又叫座，甚至被外媒视作是今年的鱿鱼游戏。不过异能却始终未能像鱿鱼游戏红遍全球。南韩热门论坛出现一则文章，当中截取两位外国网红观看异能的画面，两人大赞实在太好看，却好奇地问为什么不能在 Netflix 上看。后来才意识到原来是在 Disney Plus 上播出。该篇贴文一出，立刻引起南韩网友热烈讨论，更有网友声称是 Disney Plus 监狱。可见对于观众来说，韩剧上架哪个串流平台有可能是观众喜爱程度的关键原因。난 예방 지각을 존재하겠다.